对啊。青蛙成功了，还蛮不错的。为什么大只的猴子脸这么明显？你要在那边直接用。大一点，脸要大力一点，这个还蛮明显的。真的。真的只有脸而已，这样好像国剧脸。而且你只晃到你拿着这样拍照，这是你的祖先。什么？猫头鹰好像咖喱。那边啊。那你用这个，你的祖先。啊，我先来个。为什么这次用出来的猫头鹰脸那么无邪？真的。好无辜的。3张超有杀气的。谁要脏一点没有杀气？我要来再一次投入去。TV 的。是那个，你这样可以吗？然后放大才好，你要投下去。在这边。没有拍一下。想帮拍一张。很忙，有点反光。逆风。好像在拍那个爸爸。太鲁阁景点2，什么都有，到处都去过。现在是在太鲁阁长春市的路口。97年的暑假7月，来这边3日游，今天是第3天。我们这里逛完以后就要回台北了。要下来，要。刘勋，你有没有看到水很急？他可能从那一边就下海了。刚进来的时候。才1年多，他可能觉得玩沙子也很无聊。我李热心啊，在1年多，他可能觉得玩沙子也无聊。都快白纸剑都卖完了。也卖完了。对啊，1本20块啊，都卖完了。
吕佑勋，不要丢石头。每次录影机里面啊，录的我啊都。内湖该不会这个月就要赚钱？如果要做200多会哦。他可能拉16岁。哎。别高。你坐旁边，你不能公仔。1、2、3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灯打开哦。老板娘，谢谢。好，你那个四叔，你那台在那边可以吗？你这啊动的啊，你这加高抢镜头哦。啊，这个没见。你有没有跟他做说生日快乐啊？要亲一个。小朋友排队亲1次哦。那才公家的。阿公生日快乐！去台回啊，妹妹你有没有讲？哦，我是平安无一票。平安。吕炳莹换你啦，要亲一下才行。亲一下才可以去姑姑家。好，那不要啦。哥哥去。危险了，舅舅。上次不是妹妹她去，她这次问大小阿宙都要哦。她。啊。还有小阿宙。没有。那要不要？我本来就。再一个就可以去了。哎，我签就达成任务。咒哎。小阿宙呢？小阿咒我有签呢。亲哎，啊。好不好？那个。快点啦，等等就可以去了哦。又没有关系，人家大家都亲你的。那要有一个人亲。文静啊。哎呀。你看，人家都亲2个。吕炳莹看你。宝贝金姐，要亲阿公。阿哥太恐怖了吧，那个阿哥，不是你哦。好，吹姐吹一下。哦，好，开手。哪里个南京安子港是不？哪里是问安子港？啊，我吃不下，我只要吃一个樱桃就好。我要先定住，看上面要有。给6罐的不会的。先买集中采购。上面要红茶和那个果酱。还有果酱。有点哦。后面有一台也不错的，18倍光学。奶油。超好吃的。那你有没有亲哪个？你们每个人都亲了，剩下你哦。我亲了，我也是。赶快亲哪做一下。他没有生你就不能吃。不能吃。不要，因为我等一下。那跟他做握握手啦。他都不要吃，那我等一下就会。我帮你照相哦，赶快。不想到。祝阿宙生日快乐啊！然后我才不吃。来，坐一下。那个我要陪我可以去吗？去2天。去2天。对啊，我说快去哦。你要拿去哪？坐这边呢，来。你要拿去哪去？今天是清洁姐。
你是咧困啊？是咧笑啊？那是？录。给我来这啊！前个家里转头一早提早开遮去就好啊。有啊，这边遐个训练，啊，你看要你叫几个训练，啊，零。手把给苏给我。鹦鹉手放开。哎，苏刚自己去斟酌。那你帮他撑上去啊。哦，这个很大。唔知撑几位嘛？唔知。哦，这个也流血了，这也流血了。撑几位嘛？唔知。哎，李耀君，拖鞋丢给我，我想试试看右脚。丢到我这边吗？因为它快。这边有一个铁心。加油！哦，天哪，怎么那么深啊？文静，你根本都还没下去吧？你口边有啊啦！歪了哎！哦，快，快拿，它跑出来了。水再放多一点吧。水再放多一点。哦。好了，你要自己加油。听，救一下。他又回去了。快去拿人进。慧莲姐，你我只差一步，加油！或者你知道你刚刚站在上面指挥的那种。哇，好痛哦！哎，再下来一个。你到那边去。是杯鱼。他昏了。口的舌头啊！哦，这真可怜。